国民党内派系林立，从一开始就是这样。在孙中山之后，领袖权的继承问题在国民党内马上浮出水面，各派政治势力经过反反复复多次冲突，始终都没有很好的解决。在国民党内，孙中山之后最有地位的三人是胡汉民、汪精卫、廖仲恺，特别是胡汪两人地位相当，而廖仲恺仅次于胡汪两人。胡汉民在孙中山北上时代理大元帅职务，汪精卫则随孙中山北上，他得到廖仲恺和苏联的支持，回到广州后当选首任广东国民政府主席，取代胡汉民代理的大元帅一职。至于蒋介石，在国民党内只能说是后进，国民党一大时他连代表资格都没有，更谈不上进入党的核心机构中央执行委员会。这以后他从黄埔军校校长起家，透过他掌握的这支党卫军，在东征陈炯明和平定杨新民、刘振环叛军的行动中表现突出，这才逐步引起党内高层的注意。当国民党由革命根据地广东一省走向全国，成为国家执政党时，它的内部分裂即演变成巨大的武装冲突，特别是以蒋介石、汪精卫、胡汉民三人为代表的政治势力，常常是一派以在野的地位，公开领导其他派系反对当权派。在这个过程中，尽管汪精卫、胡汉民在党内地位最高，但后起的蒋介石倚仗其军事力量，并且利用胡汪二人之间的矛盾，纵横捭阖，拉一方打一方，逐步建立起自己的强权统治。孙中山之后，国民党因是否容共的问题，导致高层分为两派，以汪精卫、廖仲恺为代表的左派，主张实行与共产党合作的路线，而主张反共的林森、邹鲁、谢植等人则形成党内右派。这一派在党内虽然享有很高地位，但并没有多少实力，不足以同广州的中央党部和国民政府相抗衡。而此时的胡汉民则属于中派，胡汪廖三人都是粤人，但粤人是分裂的，胡汉民党性很强，但性格比较狭隘，与汪精卫很快就分裂了，这是由廖仲恺被刺引起的。1925年8月，粤军一伙人因一些具体事务的不满，在国民党中央党部刺杀廖仲恺，利用这一事件，汪精卫干掉了胡汉民，将他送往莫斯科，汪夺取了党权，蒋介石干掉了粤军首领许忠志，蒋夺得了军权。汪精卫还借口声援上海五卅惨案，以中常会的名义决议派林森、邹鲁率广州国民政府外交代表团北上上海声援，顺利将反共的林、邹等右派逐出广州。在处理廖案过程中，蒋介石同汪精卫始终密切合作，检出异己，这是两人首次合作，这是孙中山之后国民党内的第一次大分裂，从此形成以汪精卫为首的左派控制中央政权，而谢植、邹鲁、林森、许崇智等一批反共的国民党元老，于同年底在北京召开西山会议，不久在上海成立同广州相对抗的中央党部。此时尽管胡汉民和西山会议派同被汪精卫打击，但胡对西山会议派的行为并不认同，胡是一生执着于国民党的法度，有着极强的党性。当西山会议派公开分裂国民党与广州中央党部对抗时，胡汉民毫不犹豫地站在广州中央党部一边，这也正是他在国民党内始终拥有一定政治号召力的原因所在。在这次国民党内的分裂中，蒋介石可以说是最大的受益者，他全力支持汪精卫打击胡汉民，赶走许崇智，从此成为党内真正的军事领袖。1926年1月，在国民党二大上，蒋介石当选为中常委，一跃而为仅次于汪精卫的二号人物。国民党的第二次分裂，1926年3月，右派为了分化蒋介石与国民党左派，制造了中山舰事件。果然，蒋介石以为是国民党左派搞他，出手攻击左派，汪精卫等国民党左派反击，想搞掉蒋介石，但苏联共产国际此时支持蒋介石，汪精卫无法反击，一怒之下离开广州，出走法国，蒋介石就此大权独揽，在苏联支持下，带上了北伐军总司令和国民党中常会主席的桂冠。同年7月，蒋介石在广市宣布北伐，
到11月9日，帅部进入南昌，北伐军出师刚好4个月，攻占了两湖和江西三省。随着北伐军事的突飞猛进，原来隐藏的矛盾也不断暴露出来。国民党左派和共产党为了限制蒋的军事独裁权力，积极展开恢复党权运动。在此期间，最活跃的人物以孙科和邓演达为主，孙科的政治立场忽左忽右，而邓演达则是著名的左派。孙邓二人都是广东人，而在反蒋这一点上，两人立场完全一致。1927年3月，国民政府迁到武汉，国民党在武汉召开二届三中全会，颁布一系列决议限制蒋的权力，同时还极力鼓吹迎汪复职，希望通过汪精卫来抗衡蒋介石。而汪精卫自海外返回后，由于明确的到苏联支持，遂于4月5日奔赴支持自己的武汉。4月12日，蒋介石另立门户，在南京成立国民政府。蒋虽然军权在握，但鉴于自己在党内的资望不够，拉出正在上海赋闲的胡汉民担任南京国民政府主席，宁汉对立的局面由此形成。宁汉分裂最终以蒋介石下野而结束。汪精卫原本希望趁蒋介石下野之机，通过宁汉合流重掌国民党中央大权，然而事与愿违，桂系和西山会议派掌握了大权，汪精卫被排挤在外。汪精卫失望离开南京，重返武汉。此时汪精卫依靠的武装力量主要是驻军武汉的唐生智和张发奎部。汪精卫派唐生智、张发奎东征南京，张发奎的一部分部队发动南昌起义，汪于是命令张发奎回师广东，驱逐桂系李济深、黄绍竑，准备在失去武汉后以广州为根据地。但是张发奎的一部分部队又发动了广州起义，国民党上下一直声讨汪精卫、张发奎，汪精卫不得不请蒋介石重返政坛，汪出国，张去香港。1928年1月，蒋介石东山再起，继续北伐。蒋介石此次瞎眼闭门反思，渐渐明白了一点，在老一辈同志眼中，他仍被认为是军事人物而非政治人物。1928年6月，蒋介石完成北伐，实现了形式上的国家统一。随着北伐的胜利，国民党一跃而成为全国性的执政党，但军事的胜利并没有带来政治的统一，各军事集团间的明争暗斗仍在不断加剧。此时蒋介石心里十分清楚，只有争到国民党的领导权，才意味着真正取得对全国的统治权，而胡汉民所标榜的以党治国正是他最需要的。为此，蒋介石在南京主持召开国民党二届五中全会，接受了胡自欧洲寄来的训政大纲提案。胡汉民也启程回国，于月底抵达香港。当时广东军政要员陈明书、陈济棠等百余人到港迎候，劝胡留住广东主持广州政治分会，与南京分治合作。胡汉民为了实现自己以党治国的理想予以拒绝，他明确表示反对地方分权。胡汉民的政治主张正好符合蒋介石实行中央集权的愿望，羽翼上未丰满的蒋介石还需要胡汉民这块党的招牌，为他实行武力统一证明。胡汉民则希望依靠蒋介石的军事实力完成统一，最终实现自己倡导的党权高于一切的政治目的。于是双方一拍即合，他们都主张建立中央集权，消除地方势力。汪精卫回国后，联合各派反蒋势力，以反独裁相号召，同南京国民政府对抗。汪精卫的改左派仍被称为党内左派，不过与共产党还是不同的，区别在于国民党左派不会接受阶级斗争的观念。实际上北伐胜利以后，国民党各派系之间主要是权力斗争，表现为反蒋还是拥蒋。为了反蒋，汪精卫甚至同与其政见长期对立的西山会议派合作。1930年中原大战后，蒋介石暂时震慑住了一切敢于公然违抗南京国民政府的地方军事武装。此后蒋胡矛盾不可避免，胡汉民企图挡指挥枪。2月，蒋介石悍然将胡汉民扣押于南京汤山，酿成新的宁粤对峙事件。此时几乎所有粤籍党国要员竟能够暂时放弃一切政治立场主张之争，团结一致共同反蒋，其中包括广东实力派陈济棠，进而带动其他各地方实力派的陆续投入。
宁越对峙的爆发完全出乎蒋介石的预料。面对来自党内的强大压力，蒋介石不得不一改以往动辄武力讨伐的做法，主张政治解决。此时留在南京支持蒋的党国元老，主要是张静江、蔡元培、吴志辉等江浙籍要人。当时就有人指出，此次越方事变乃越这两方势力之冲突。桂系领袖李宗仁在回忆录中曾写下这样一段话：国民党自有史以来越籍要员最具缜域之见，广东正式竖起反蒋旗帜后成立了广州国民政府，并且准备北伐南京的蒋介石就再次紧要关头，日本侵略者发动了震惊中外的九一八事变。在国内外错综复杂的局势下，国民党各派系之间不得不暂时放弃内政，以蒋介石再度下野为条件实现宁越和解，胡汉民当然也获得释放。1931年12月，在蒋介石下野后召开的四届一中全会上，越方成功将孙科推上行政院长的高位，建立起以越人为主的中央政权。当时有人将这次内阁更迭视为中国的两个经济势力江浙帮和广东帮的斗争。不过越人表面上取得了胜利，其实终究是分裂的胡汉民仍然顽固反蒋。由于蒋介石的军权过剩，他一改其原先主张中央集权的思想，改为主张地方自治，因此自广州建立西南政务委员会，拒绝到南京的孙科政府赴任，并且截留应该上缴的财税。而汪精卫因为其改组派在孙科政府没有捞到一官半职，甚为不满，蒋介石则痛定思痛，为了重新上台，着力拉拢汪精卫。在九一八事件的大局势下，汪精卫终于与蒋介石握手言和，化敌为友。这两人从1927年4月12日开始结下的梁子，是1931年9月18日以后化解了。因此孙科内阁成立后遭到蒋汪合力挖坑，而胡也不支持，并且胡汪一直历史积怨未颇深，最终形成蒋汪合作的新局面，迫使孙科内阁仅一个月即垮台。蒋介石重新出山与其汪精卫合作建立新政府，汪任新政院长，蒋任军事委员会委员长。1932年1月28日爆发了淞沪事变，为了对抗日本的军事侵略，蒋介石同原本反对他的地方势力派阎锡山、李宗仁、陈济棠、冯玉祥等共同加入新成立的军事委员会。大敌当前，孙科很快返回南京就任立法院院长，而长期被排斥于国民党统治核心圈外的锡山会议派也大都重返中枢。此后国民党却立了各派联合统治的局面，自1925年至1931年的国民党大分裂大致结束中国赢得短短几年的经济建设期，一直到1937年抗战爆发。不过日本为了其侵略野心，不能允许中国出现统一局面，他们不停拉拢桂系等地方实力派，并且持续入侵华北，给中国的局势造成不可估量的损害。好的朋友们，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